七月三日，井柏然拍摄写真，照片中她穿镂空毛衣搭配红色绑带长裤，装扮简约又富有活力，梳利落的丸子头更显精致侧颜，置身一片绿色植物中，再掩饰感受时尚力量，举手投足之间贵公子气质淋漓尽致，好一个少年依旧小春风。